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于波鸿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曲伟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陆琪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新唐米娜老师，欢迎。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请看。男嘉宾小张24岁，来自黑龙江拳击馆合伙人；女嘉宾小秋25岁，来自重庆室内设计师。欢迎两位哈，咋认识的呀？在一次那个聚会上认识的，然后就我找朋友加了他微信嘛，因为看着他很好看。哦，加微信以后，然后就一直聊嘛，一直聊。然后他手里全女会员，5个会员里面有3个都是女的，这不是很正常吗？世界就是由男女构成的吗？不是，然后后面我去他那个搏击俱乐部，有一次就看到了他跟那些女会员又摸手啊又摸腰的那种，看得可来气了。主持人就是是这样的，我跟你说一下，就有一次我跟他两个去约会嘛，啊，然后那会儿他就接了一个电话，然后那个电话就是他那个女会员给他打的，嗯，然后给他打了之后，他们两个就接了20来分钟。那会儿我跟他两个是要去看电影的，然后电影都快开始了，我就这么跟他说，我说你把那个电话给撂了。他可来一句，他说你小声一点，他就让我小声一点，然后后面我都气了，我就走了。
走了之后他又没过来找我，也没给我打电话。因为他当时在跟人打电话，所以说我就是不是有心直觉。行，反正我都特别听懂了。关于在工作当中和异性相处的分寸和尺度上面，女朋友觉得有问题，是还有什么让你觉得不安心的、不踏实的？主持人，还有你就别看着他长得这副老实人样啊，他就是个烂好人。他不是之前跟我说嘛，他说前女友伤得特别特别深，嗯，然后后面我发现他还跟他前女友还那个信用卡，嗯，而且信用卡的额度不小哦，一两万呢。因为这个是当时我俩在一起的情况下，就是我创业嘛，然后就是当时很缺一笔钱，我的前女友就给我拿了一笔钱，然后当时是她借我的嘛，但是我俩在一起的时候就我已经把这个钱还清了，还清以后就是后来分手了嘛，后来分手以后她就给我打电话，而且她明确的表示她这个钱她是跟我借的，嗯，而且就是说除了这个借钱以外，就我俩并没有做出就是对不起她的事啊，出格的事啊。主持人，她那个工作其实她一个月收入没那么多，嗯，她其实也就一两万，嗯，你看吧，一两万的工资还跟她前女友还一两万，嗯，哦对了，她不是喜欢那些球鞋吗？她没钱了还把那些球鞋挂到网上去卖，然后卖了之后还跟她前女友还钱，这点我真的接受不了，而且跟她前女友但是我没有影响咱正常的日常生活呀，对吧？那你说我把我工资已经借过前女友，到时候我没有钱了，那我就只能卖我的球鞋呀，是不是啊？哦，所以你的解释是你在困难的时候你前女友帮过你，对呀、啊、现在人家有困难了你要帮人家一下，对呀、啊、而且人家已经明确的就是跟我说他这是借我，对，借会还。主持人，我后面就是叫他去把那个钱给要回来啊，然后他可拉倒，他叫了几次不去，直接叫我去要那个钱。你去了吗？那钱又不是我借的，我为什么要去要呢？对呀，跟我有什么关系？啊，行了，对对对对，这事儿就过了嘛，你就反正记着有这么个事儿，以后要回来就好了。反正我受不了。嗯，对呀、啊，所以说这就是熟悉的陌生人呢。那你说人家已经明确表明过去了，熟悉的陌生人，不是你还说呢？啊，这事儿你确实，哎，是吧？没了吧？还有主持人哦，还有他们前台，他那个俱乐部里面的前台也是，前台那前台有什么事就找你，没钱也找你。我是他老板呢，我不能不管呢。没钱找他，直接把银行卡给他了，银行卡密码直接跟他那个前台说。谁的银行卡？公司的银行卡密码直接给他前台了。当时我很忙，而且那个密码是跟了我好长时间，员工都知道。我以为那个银行卡密码只有我知道呢。对，这个都知道。咱俩出不久我就把密码告诉你了。那就证明你在我心里占了很重要的位置。不重要，大家都知道，没啥重要的。您的银行卡的密码根本就不是个密码，公司人都知道，对吧？不是，跟了我好长时间的员工才知道。对，也就那么两三个啊、哦。而且当时就是跟我说的时候，我在工作，我在很忙，而且当时我手机也不在身边啊、哦。所以说我说你拿着银行卡，我说你去吧。给他干啥呀、啊？就是他跟我说有急事吗？有啥急事啊？这当时我没听清。而且我跟你说，主任，我这个人就是特别仗义的一个人，你知道吗？就是我对男女都平等。就之前有一个我一个员工嘛，就他家在山东，就家里就是出了一个特别紧急的事情，嗯、有个病人。然后我二话没说，我就直接把钥匙，我说你就直接把我那车你开着回家吧。啊、那你说我这是真仗义还是假仗义，对吗？你说起这儿可来气了，就那前台，还有一次。那前台被他那个房东给赶出去了啊，然后他可拉倒，直接把那房子给他住了，一住住半个来月。但我住公司去了呀。他那房子本来他也不爱收拾，然后那房子也挺乱的。后面我去他那个房子，然后我看见里边全是那女人的味道，然后收拾的可干净了，衣服也折得整整齐齐的，然后冰箱也塞满了，我都拍照了，可以看一下。拍照啊？我都拍照了。哟，可以。这不就是女朋友做的事情吗？我就觉得他们两个不清不楚的。不是，哪有你说的那么邪乎？那是我自己的那个员工，对不对？怎么还有他的味道呢？我就想知道。你看这些都给你弄得好好的。不是，他是我自己员工，对吧？那你说人家小姑娘家家晚上，我不能说让她自己去住宾馆。我是想着让我自己员工跟我能更多的一种那种粘合，能就是更好的为店里工作。这个尺度是不是也有点失分寸啊？但是我自己去公司住了呀。那为什么不是他去公司住呢？你想，小姑娘家家的公司没有床。小姑娘家家她是一个成年人啊。他14岁，嗯，不是，12岁，20多，20多怎么还是小姑娘家家？她不就是一个成年女性吗？她不应该处理她自己的问题吗？我这也是想着就是。她没有朋友吗？啊？她没有朋友吗？有吧？没有，我觉得她这个世界除了你没有其他朋友，没地儿住要住你那儿，没钱花要找你要。反正这倒也不是，因为毕竟我是她老板嘛，所以说我就想着能。什么老板啊？因为他是我俱乐部里的前台嘛。啊，对啊，那发工资不就是？
对吧？就是我当时就在想，就是一个小姑娘出来嘛，就挺不容易的，就是能少花点钱。那你怎么知道的呢？嗯，因为他跟我说过嘛，他不是本地人。哦，对，那不他不跟其他人说，为什么跟你说呢？就是可能就是我这个人缘比较好吧。哦，对，行，你看我这么一问，你也觉得有问题了吧？这事儿你做的对不对？合适不合适先说。但是我感觉就是因为他在我身体占了很重要的一个位置嘛，所以说我感觉我这个分界感。谁在你心里占很重要的位置？对，就是我的女朋友嘛。那有啥重要位置呢？但是没位置啊，你女朋友。但是我感觉就是我把这个分寸感保持得很好啊。没保持啊，你让一个单身女性住到了一个单身男性的家里去，你这还保持啥呀？就是我感觉你说我让他住我家里，对吗？啊、然后我住在那个公司，然后就是这样，既能就是让他不那么破费，然后让他还能对我有一种归属感，能更好的为我工作。哦，他还对你有归属感，因为我是老板，他是员工。那就不是了吧？这到底是什么归属感？你心里应该很清楚吧？你不要诡辩好不好？你这是不是在利用感情拴员工吧？而且是模糊感情，这个心里面搁谁都不舒服。太不舒服。确实是吧？啊，这就没了吧？我们一会儿批评他啊。还有主持人，还不，这个我觉得已经很过分了。还有就是这样的，他这么对我就特别难受啊。然后我就跟我闺蜜聊，我闺蜜都跟我支招，她说。刺激一下他，让他也有一下危机感。哦，刺激。然后我就跟我闺蜜，我们去拍了一些平面广告。嗯。然后平面广告你肯定有男模特嘛，然后我就发朋友圈，然后那个发了朋友圈的时候，他看到了，可来气儿了，然后就非常幼稚，做了一些很幼稚的东西，就直接把我的那个朋友圈的背景改成他打那个拳击的那个东西，可以看一下我那个。啥意思？就是我朋友圈背景都是那个他的视频，我觉得特别幼稚这个行为。还跟人家说他是13年的搏击练过，我特别来气，我觉得。哦，我觉得很幼稚。就是因为我知道我自己能跟他那些朋友男模特什么比不了啊，所以说那你说我只能拿我自己的长处去，对吧，去拿捏他们呀。还有就是他还加我加的那些比如说男模特那些异性，然后他的微信他也把他加去。对，你加人家干什么呢？他加去了之后他给人家发微信，他说你好，我是他男朋友，然后我是练过13年搏击，我觉得特别幼稚。不是，那你的目的不就是为了让我生气和吃醋吗？对吧？那你的目的达到了呀。再者说，你说你想要安全感，那我给你了呀，对吗？他就是要面子，主持人，太气人了。太气人了。还有、啊、我闺蜜不是还有呢？主持人还有，他骂我闺蜜，又跟我闺蜜去吵一顿。你说你的闺蜜，我闺蜜说的挺好的呀，我觉得我闺蜜说的可以啊。那你不知道防我防盗防闺蜜吗？那10个闺蜜9个劝分的。我闺蜜跟我都10多年了，这么好的闺蜜。不是，那你在我心里也占很重要位置，我也为你好啊。你就是嘴巴上说。不是，啊，你为她做过些什么？我这么跟你说，我觉得你对公司前台很好，银行卡的密码给前台，没地方住让她住回家里，对前女友很好，对吧？缺钱的时候您帮她大把大把还钱，对吧？你一直在说你爱他，对他好，你这不是做过一些什么？我这么跟你说，主持人，因为我真的是特别尊重他，而且也非常爱他。啊，就是我俩出去的时候嘛，就出外头跟朋友聚餐什么的，就我会特别积极的第一时间，然后我就跟我的朋友们介绍他，而且就已经很明确的表示，就是这是我要跟他过一辈子的女人。然后就是，再者说，你说就是每次吃饭，我都会第一时间我把那个凳子拿出来，我让他先坐。然后就是我平时工作很忙嘛，然后就是一有时间，就是我俩在一起的时候，我说你把那个手机给我，我看上那个淘宝，我就给他清空购物车什么的。那你说我这怎么不叫尊重他？他就是自以为是，他觉得这是爱我。其实主持人，我要的不是这个爱，我要的就是在我需要他的时候，他能够及时出现。你说到这里，就是之前主持人，我有一次出去打车，那个师傅呢，他就一直就各种那个骚扰我。那天我就特别害怕那天，然后我就跟他打电话，我说让他就在那个目的地等我。因为那会儿我特别需要他，然后后面他直接给我来句，他说这个有什么呀？这8百年才遇到一回，就直接给我敷衍了事，也不管我。那天我真的太生气了。不是，我这不是敷衍了事，当时我真的在很忙，而且你想，我出租车点还有他同事，我那个同事是女同事，就是。对呀，那你想，你不可能说你两个人在一起打了车，然后你再出点什么事儿吧？所以说当时我，因为我真的是很忙，所以说我就跟他说了一句，然后我就把电话挂了。后来呢，我就跟他说，我说不行，我就教教你那个搏击，然后让你防身什么的，对吧？那你说，然后他还不想学？我都不喜欢做练这些搏击。再说主持人，我有他就行了，我为什么要练呢？现在看来，你有他真的不行。不是，但是我需要的时候他是真忙。但是我24小时我不可能都在你身边，对不对？我就是让你把那个俱乐部。直接相当于去做管理啊，你就不用做教练了呀。
进入丘比特问卷。作为一个老板，对自己的员工，前台的女孩。心里最有感受，你应该做出正确的决定。如果他还这么做的话，转身就走，咱不给他这脸，就这样。我们在研究个人边界。
也不是属于你自己的独一无二的情话，它只出租司机骚扰你的时候，他没来，一个朋友正好。什么样？就是通过刚才老师们说嘛，就是我。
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来预测一下，男出女不出，跟刘老师一样，双不出，女不出，男出。来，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他请想多参与到他的生活当中，可他越来越嫌弃我。有请这对情侣，有请。男嘉宾小晴，27岁，来自天津，美术老师；女嘉宾小张，24岁，来自天津，自由职业。欢迎两位哈，曾经是同事是吧？对对，在培训机构里做老师。对对对，教画画的。他是画画老师，我是口才老师。谁追的谁？我追的他。现在在一起多久了？2年多了已经。今天是我想来的啊，因为我呢是出生在一个父母很宠爱我的家庭里面长大的，然后我特别担心我的父母不会接受我们两个人在一起，所以我一直在跟我的父母去美化他、包装他，去往好了去说他。然后机缘巧合之下呢，我父母就决定跟他见一面。有有有。见面的前一天呢，我就安顿他，我说你第二天不要去提你的家庭情况啊，因为他是单亲家庭，和妈妈一起生活，因为我担心我父母会介意这个事情，然后阻止我们两个人啊。第二天呢，见了我父母，然后一切很顺利。结果晚上回了家，他就不干了，一直在给我发消息啊，就觉得今天这个事情心里有点堵得慌。没错，当晚我就有点睡不着觉，翻来覆去我就一直在想这个事儿，我就觉得这个事情吧是个挺原则性的问题，在我看来，啊，我觉得这事儿不必隐瞒，迟早是要见面的，双方家长早晚要见，早晚知道这个情况。二是我相信我跟他的这个感情确实非常好。对啊，一个人要否定了自己的家庭，不是否定了自己的根吗？没错。但是我真的就很紧张，很担心，而且。在他的这个一直在磨我哀求下啊，第二天我就又带他见了我父母一趟，他就把他想说的坦白出来了。坦白完之后，对他，但是他还有点心虚，觉得怕父母不喜欢他，然后他就开始说，虽然我是单亲家庭，我和妈妈生活，但以后他不就只有婆媳矛盾，没有公媳矛盾了吗？然后。
就做过了。本来第二天其实就够了，叔叔阿姨，我真的不应该骗你们，家庭是个什么情况？嗯，接纳我就好，太着急了，这事儿做的有点不妥啊。对，就觉得他整个做法都特别但是没事嘛，也充分说明这小伙子人家还是喜欢你的嘛。对，就是你说他，我觉得就不应该了。还有什么问题呢？这事儿然后之后呢，他就是觉得我父母对他也不太满意，因为这也是事实。后来我妈妈在家里也不再提他了，甚至还要给我安排相亲对象，他就有点急了。我回去之后一直愁眉苦脸的，突然有一天回来特别高兴跟我说，哎，我那个首付凑齐了，之前我们有看过婚房，我也愿意跟他以后结婚嘛，就说我首付这个钱凑够了。我说你哪来这么多钱呢？他说他妈妈给了他十几万，他自己攒了一点积蓄，然后又问朋友四处哥哥姐姐借了点钱，然后凑够这个钱，拉着我就要去买房子。哎，我心想说我们俩之后也确实要结婚，对吧？那要这个买婚房迟早的事儿，咱就走吧。到了那儿之后呢，最后要交钱了，他跟我说这个房子要写我的名字。我当时整个人就愣在那儿了。你花这么多的钱买一个这么贵重的房子，然后要写我的名字。当时我们俩就在那个售楼处就开始纠缠了，我说我不能接受这个事儿，但确实闹得也不太好看。我说那你买就买吧，我们之后我来还房贷，我心里能好受一点。他当时就应了啊，行行行，听你的听你的。后来每个月还房贷，因为写的我名字，从我卡里扣钱，他呢每个月一分不差的打到我的卡里，我给他退回去钱他还不乐意，还生气。我说那这个东西就应该我来承担一些，分担一些，为什么全都要你来做，让我就欠你的越来越多呢？我觉得这个买房子结婚这是一个男生该做的，在我看来啊，觉得想为女生付出这些事都是必不可少的，我有能力来负担这份责任，也觉得月供的话我也能还得清，写她的名字我觉得好，这个也想体现我一下。之前见我父母的时候他不愿意欺骗他们，后来他开始欺骗我了。因为买完房子之后，后来我们俩相处，我就发现了一件事情，他的妈妈根本就没有给他转这十几万块钱。你正常来讲儿子买房父母帮衬一下很正常的事情，我就问他为什么妈妈没给你钱呢？因为我的一些说的话到他转达给他妈妈耳朵里面就变成了我不想管他妈妈，以后不想住在一起，不想照顾他妈妈，甚至想要在婚前弄走他们家一套房子。这还没结婚呢，已经婆媳矛盾出来了。没有那么夸张，当时也是话赶话，聊得不是很愉快，但是我的爸妈嘛，我也跟他们也聊清楚了，最后把这个误会也解开了，没有那么严重。这钱谁出的呀？问谁借的？亲戚，姑姑、姐姐、哥哥这几个，就全都是他自己想办法弄来的。就我觉得你为什么要背负这么大的压力和重担呢？就我更不能接受这个事情了，对吧？然后这还没结婚呢，他跟我父母已经不愉快了，我跟他妈妈也已经不愉快了。然后我就觉得那就咱就打住吧，对吧？见完父母了，买完房子了，咱就好好挣钱吧。他倒好，就赶鸭子上架啊，就开始魔怔的陷入结婚这个事情里面，就天天回来再跟你念叨咱们什么时候结婚呀，咱们赶紧结婚吧。甚至他魔怔到什么地步，路边见人家拍婚纱照，哎，他也说咱要不结婚也拍一套吧，你有什么喜欢的，平时吃饭的时候拿那易拉环就突然戴你手上，哎，就求婚戒指了。要不就是在家里边偷偷写什么求婚词儿啊，练习这个求婚的动作啥。我觉得这个人简直陷入到了这个怪圈里面，你为什么要这样啊？我觉得已经趁热打铁到这一步了，就应该到了结婚婚前的这个准备当中了。趁热打铁嘛，把前期的准备都已经做完了，那咱们就应该走到这一步。我还想到一个词儿，就说因为跟他在一起之后都去买一些彩票，当时就想如果说彩票中了的话，对吧，我们婚后的生活也有保障了，如果没中的话也能证明我对他碰见他之后也是花光了一生的运气。我就觉得这种词儿还挺好的，挺浪漫的，但是在他看来好像就把我的一个付出当做了一个负担，一个对，你觉得很浪漫，但对我来讲，我承受了你这么多的金钱也好，对我的爱也好，我就觉得很累，很重担压着我。他陷入这个魔怔到什么地步呢？因为我有时候也会兼职去接一些婚礼主持啊，他呢有一次就是找到了我即将要典礼的这段新人，也是新人跟我说的啊，你男朋友找到我们，希望我们在婚礼上把手捧花给到他，他要在婚礼上向你求婚啊，问我知道吗？我说我不知道这个事情，我当时整个人就特别尴尬的愣在那儿，我说我们的幸福怎么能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呢？你已经影响我的工作了。当时跟那对新人，其实我也去给他帮忙，也聊了很长时间，觉得他们两个感情经历啊，跟我们其实挺像的，我也很祝福他们。但是聊一聊呢，就觉得我也是一个画画老师嘛，就是说达成一个约定，说我帮他们画几幅这个画像，然后作为这个
一个反馈吧，他们可以把我这手捧花交给我，但是最后他们也就变卦了，相当于把我也给坑了。当时也只是想沾沾喜气儿，因为看到好多视频平台上有这个手捧花求婚呢，我觉得挺浪漫挺幸福的，也想效仿一下，也想体现我对他的爱，也想给他一个惊喜。对，他就是这样，在生活中他总会制造很多你意想不到的惊喜和浪漫，以至于这个浪漫的让我觉得我知道他爱我，但是我会觉得是一种重担啊。那个未必是爱吧，啊，因为我们原来不是这样的，原来我享受他的爱，但现在我已经不再享受了。而且在后来我们相处的过程中，我觉得他越来越没有自己的生活了。因为我们现在不在一起工作了，然后呢，他就很热衷于为我做饭啊，在家里面经常做饭，然后会让我拍他做出来饭的照片啊，啊，拍一些他做饭时候的这个样子呀，都有照片记录着啊。然后就是之前我觉得很幸福，但后来呢，他就不让我在外面吃，不管我几点回家他都会等着我回来然后一起吃饭。我觉得你没有必要这样，你应该有自己的生活啊。然后呢，他以前还跟朋友踢个球啊，聊聊世界杯什么的，现在只看我的直播啊，因为我兼职做一些直播带货的工作，他就啊狂刷礼物，狂点赞，狂评论，还分享给他的学生家长。就是你也影响了你的工作呀，就没有必要这个样子。而且我的工作我可以自己来干，我不想变成一个无能的没有自我的一个人。我觉得两个人在一块儿就是应该互相帮衬一下，打虎亲兄弟上阵父子兵，人家亲戚的话该帮衬都能帮衬，更何况我们这么亲近的人，能帮上的忙我也想多帮一点。关于做饭的话，我觉得想吃什么都可以跟我说，我这手艺一天天也在进步。我是不想让他上班那么累，然后还操那么多的心，然后吃不好睡不好。我觉得这个在电视剧里看来应该是一个很幸福的一个事儿，但我觉得我说的特别对，在电视剧里看来，我也想给他这份浪漫。但是您知道吗？就直播的过程当中啊，这千人千面嘛，网友嘛，他可能有人这个不喜欢我啊，说我长得丑。我觉得咱一笑而过就完事儿了，他就当真了啊。他在评论区里面就怼人家，跟人家互骂，然后呢，甚至回了家之后跟我说啊，你别干这个工作了啊，你看这些人说的，你以后就别出去工作，就在家吧，我能养你。你说就他这个说话这个情商，他还要养我，我觉得简直可笑。我觉得直播这些人就是什么样的人都有，在眼皮底下这不就说瞎话吗？长得也很漂亮，对吧？我不觉得有什么问题啊。但是你这样说，你说让我以后怎么工作呢？我想问几个问题啊。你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呀？就是因为我觉得他整个对我的爱变成了我的一种，因为我也很爱他，我也想跟他结婚走下去，但是现在我很迷茫，也很感到恐惧。你不能把结婚这个事儿当做一个任务一样去完成，赶鸭子上架，赶着我一步步往前走。你恐惧的是他对你好，还是恐惧他开始一步步的控制你？我恐惧他对我太好了，处了两年多了，已经到了感情稳定的时候，你没有必要这样了，反而让我很累。我是不是也要回应你呀之类的？对呀，为什么有冲突呢？是因为在这个好的背后是不自由吗？不是不自由，就会让我不自在。他对我好，我就是不自由吗？啊，对，因为他这样对我好，我就也会想这样对他好，我不想欠他的。啊，说白了还是要自由嘛，就觉得在这里面已经窒息了嘛。对，不就这意思吗？我完全可以下了班之后跟朋友在一起吃个外卖，或者在一起吃个饭聊个天。但我说实话，我还是很爱他。那你想怎样呢？就是想在这儿，然后把我的这个想法心声说出来，让他懂一下，我可以适当的这个把握一下尺度。我问问啊，接受他离开你吗？不接受。接受他不爱你吗？不接受。接受他不爱你，但是他可以在你的身边吗？不能接受。那你说回答的不对啊，他不愿意做的很多事情你都做了呀。可能在我好多表达上面，可能跟表达没关系吧。刚才你用了个趁热打铁，趁什么热打什么铁？我觉得把前期准备工作都已经做得差不多了。什么准备工作做得差不多了？见父母啊，包括订婚房。见父母，父母态度不好啊，没看上啊。但是后面也在做很多事，慢慢改观过了，改观了。我跟你说一个直观的事儿吧。我如果是他的父亲的话，听到了所有的事情，我一定只跟我女儿说一段话。如果你要嫁给一个思维做事如此极端和极致的人，你一定不会幸福。我觉得只是对他表达爱的方式可能但是不阻止我爱他。我觉得啊，你爱他的感情肯定是真的。是的是的，你对他的感情是真的啊。这个我没有办法辨哪个是真是假吗？女生，你爱吃他做的饭吗？
爱吃。以后就让你放弃所有社交，就回家吃他那碗饭，你愿意吗？不愿意。你愿意呀、啊？所以我说你也是有你的问题嘛，你是欲拒还迎嘛。如果你真的不要那个房子，你转身就走就是喽，他能拦得住你？所以就说我也是爱他的，想跟他。这跟爱有什么关系啊？如果你们以这个来衡量爱的话，那这不就是钱吗？但是我也说了，以后是我还这个贷款呀、啊。事实还是他在还呀、啊。今天来的挺好的，我觉得你们应该真的沉下来听听老师们的建议了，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确实，男生他开启了疯狂的。只是没有人这么婚辞完职来给我打个电话，他说他
没有那么爱你，一早怎么办吧，让我们一起进入真情部分。我觉得其实两年多的时间里面，你的点滴付出我都能看在眼里面，我们能走这么长时间，也是我觉得我们的出发点都是爱对方，想要对对方好的。但是现在我们中间有这么多的问题和矛盾，我觉得如果我们两个人都能各退一步，彼此明白对方的点在哪里，我觉得我们的未来应该会更好一点。我一定也会找时间跟你多沟通，把我极端的那部分，包括我所心里想的，能够清清楚楚地告诉你，没有那么复杂，我真的没有想那么多，但是我爱你真的是真的，想跟你走到以后也是真的。也希望我们之后可以在这一方面心理上面的压力给到彼此都能更少一点嘛。哎，谢谢两位，请回吧。伯鸿兄来预测一下，男出女不出，他那话可是要出的话呀，我觉得。对呀，人家现在没找到比他还好的呢，双出。我还是希望姑娘别出来吧。听上去他们俩是要双出了，我内心里希望俩人都不出。来吧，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来吧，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如果就那么愿意在一起的话，再了解了解，别那么着急结婚，好吧？谢谢两位，请回吧。就祝他们找到属于自己想要的生活。再一次的感谢四位老师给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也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